来用镜头展示啊，好空哦！很大碗。哦，我在说什么啊 ？Set a timer for an hour。怎么办呢？晚餐。回家，回家。阿飞不放弃。嗨，大家早安！今天是星期五，想说要来记录一下我的主妇生活。我就先喝咖啡，然后看个新闻，就要开始开工。我现在要载他去上班了，做一半而已。本来还要申请一个执行适用员的，回来再申请。拜拜拜，那你哦。好了，回来了，现在来申请这个执行适用员。我最近在 Threads 上面还蛮常分享的，我只要看到就会分享，就是给自己一个挑战，然后如果手边刚好有所有需要的东西的话，你会得到一个结果，而且因为你是帮他，所以他作为回馈他会把测试版就免费给你，有时候是最终版到卖的那个成品也会送给你，通常都是这样，就是他会给你一个时间点，然后你要在这个时间段里面完成的执行测试，然后要把回馈寄给他。然后除此之外，有些会要求，像这个他就会要求你也把你的成果的 presentation 的照片或者是影片给他。然后大部分人都是英文的，就算他们是其他的母语国家，都还是会用英文的，因为可以找到更多的受众。你的 level 大概是怎么样？我之前都乱填，我觉得我现在应该是算是 intermediate， 就是中等以上，但我不会填 advanced， 因为我知道我自己还有很多不足的地方。然后最重要的就是它筛选的一个机制，我觉得应该是你的尺寸，就选好自己的尺寸。但是如果他有一个更好的人选跟你同个尺寸的话，他可能就会选另外一个人。通常都只有3围，所以以保险起见的话，我都会填最大的那一个，所以我会填我的臀围。我的臀围在他这边标记的尺寸，40。What are your bust？ 然后问你的3围 ，How tall are you？ 5尺4寸。Okay, which one will you be testing？ 超多选择的。Do you have public Instagram account? Yes。就是如果你想要在这个 community 里面成长的话，多跟一些人合作，对你也是有帮助的。我自己这么觉得。你选的是想要跟我分享的吗？我通常都会讲一些很鼓励的话，比如说觉得这个版型真的很好看，然后希望它很合身，然后祝你一切顺利等等等的话，然后就这样送出，大概花不到5分钟吧。好，我们就继续做功课，然后还没中午，肚子饿再说。好草莓啊！噔噔噔噔，我好像真的不需要垫肩欸，我的肩膀已经蛮平的了，对吧？来用镜头展示1秒吃完午餐。吃完，再一次，吃完啦，回去继续上工。再来处理这个布料，想说让自己动动，消化一下。臭臭的，等一下把布料洗一洗，再来做功课。然后晚上我还在想是不是要去看电影。如果我把功课做完了，我们就去看电影。结果我们没有去看电影。在变成缝纫系主妇之前，可能有很多人新观众还不知道，我以前是留学生，所以做这些家事对我来说还蛮从容的。我们房间真的超暗，如果没有这盏灯就是这样，但是如果有这盏灯，我的眼睛就会很累很痛，会有一个奇怪的影子在我脸上。那你再回家之后，只剩下意大利面了啊，好空哦！很大碗啊！帮我拿2颗蛋，然后鱼松，还有那个腌萝卜饭，还有鸡丝。就这样。有豆皮，我要吃豆皮。啊，小黄瓜也不错，黄瓜也拿出来。哎，这个还活着吗？I don't care。分享一下你今天吃什么？意大利面加蛋，搭配的是果汁，还有果冻，然后我的是这个。我流口水了。完食。好，今天就先到这里了，明天再说。早上的咖啡都还没喝，哇，有点近。早上带 Sam 去上班，然后去找了一个朋友，回来之后呢，去超市补了一些货，现在回来已经也没有很晚，快11点而已。先把咖啡喝完，然后把这个拍完，我们再来看今天要缝什么东西。这个周末是长周末，明天等一下不对，这个周末是长周末。哦，我在说什么啊？喝一口咖啡，苹果派。再来是这个
这应该是季节限定吧，因为它之前都是卖小罐小罐的。Baton 高丽菜、葱油饼，又补了2包水饺，意大利面酱，非常的方便好用，而且也蛮好吃的。绞肉，我在美国住了快10年，我唯一会买绞肉的地方就是 Trader Joe 就这一包 Sam 的这个零食 bar。他说这是他吃过最好吃的零食 bar。今天晚上的甜点就是这个啦，再来是这个巧克力熔岩蛋糕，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想吃巧克力，就这样。今天这样子花了快$50，有点多，什么东西都在涨价，还是要克制一点比较好。今天最贵的是苹果派跟这盒 Baton，8块钱。不知道大家的周末都在干嘛？我就是不停的在重复做每天在做的事情，好像没有特别有什么感觉。好像就是在家里有做不完的琐事，然后有点洁癖的话，就会显得更多事情要做，然后就可以把时间分割得很细，然后这时候又回去做一些缝纫。Set a timer for an hour。刚朋友给我 croissant， 所以我就把它当做午餐来吃。如果一个人在家的话，我就会觉得很无聊，所以要搭配一些，比如说最近流行的东西是什么的影片啊，或者是看一些时尚的历史的讲解，就是做一些功课，找一些灵感。你看那个美丽的双下巴。前几年还在适应家庭主妇这个角色的时候，其实花了很多时间在思考自己。后来发现，如果我把大部分的精力在缝纫上，或者思考比较世界观的东西，我就不会觉得自己好像没有工作、没有产能，然后看不起自己什么的。好了，刚吃了点心，然后煮了饭，现在来折衣服，然后要一边折一边想，我到底要做什么就医改造，一点头绪都没有。虽然有几个想法，但是就是还没有让自己进入那个状况，就很难真的开始。我们就先折衣服，一边折一边想。已经连续说了2天要去看电影，一直都没去。他说等他下班，如果还有电影的话，我们就去看。但说实在的，在家看 Netflix 也不错，就是觉得好像我跟 Sam 忙起来之后，就很难找到一个共同的兴趣去做了。肩膀好之后，好像也才打过1-2次网球而已。现在天气又冷了，又不能去游泳了，所以就一直卡在一个不上不下的状态，就很希望可以做出一些改变，希望可以开始晨跑，就是这样子。希望11月可以有一些改变，然后身体健康一点。会不会讲太多啊？明明就只是要折衣服，然后想那个就医改造的东西。剪影片的时候才发现自己晶体很严重，大家见谅。它因为已经是 final sale， 所以不能退货。来的时候就。我的天啊，也太大件了吧！不知道是故意剪裁成这么大的还是怎么样。所以我想说，either要把它改小，要么就是把它做一个小小的修改，让它可以比较合一点。但我还没有想到要怎么做。另外一个是这个牛仔外套，连纸型都已经做好了，它就是有一些破掉的地方。我想说加个内衬，让它里面穿起来会比较温暖一点。怎么办呢？做这些事情真的很需要动力，它也不像是交代给你的工作，按部就班就做得完。虽然你可能做的不是很开心，但是你还是可以很清楚自己要做什么。这种类似创作的东西真的好难啊，就有种无病呻吟的感觉，是不是？大家的工作比较辛苦啦，我知道自己有个坎要过，我又不想要花时间在滑手机找灵感，因为为了找那个灵感就滑了好久的手机，但是找到的东西也不一定是真的最后会用的，就是会给你一个灵感、一个想法而已。要把它变成实际的东西，还是要靠自己之后做一些功课。然后我其实刚卡关卡太久，所以我不想要有种坐以待毙的感觉，我就把昨天剩下来的那个缝纫课的东西的功课全部都做完了，所以下礼拜就专注做领子而已。然后因为上面有一些污渍，所以我刚刚擦了一下，然后把它晾在旁边。怎么办啊？没有灵感啊！我需要一点灵感，然后那个灵感给我个动力，然后我就可以开始做。我觉得现在已经不是我有没有动力的问题了，我现在头开始痛了，然后我决定还是做那个牛仔外套的线，因为毕竟已经开始一半了，然后换记忆卡，然后就可以开录，开工。
我的 GoPro 在充电，所以先用这个录。在录影的时候，你们看到10分钟，事实上后面可能是10个小时。然后其实我刚刚在没有做什么的时候，在网络上下单了一些东西，要买滚刀，然后有一些线，然后我做纸型的这些材料也没了。就是现在的状况，等一下做完一定更糟糕。平常录影的时候，我用 GoPro 弄在墙上，手机的部分就用这个，是不是很忙碌？然后我还在用这台录影。房间好暗哦。如果现在天黑再把窗户打开的话，不止没有办法有任何光源，外面的人可能还会看进来，看得一清二楚。没办法了，我们家就是这么的暗。所以大部分的缝纫影片我都是在白天的时候进行的，手机的采光还可以，所以我都会及时发限时动态，但是剩下来的就要等比较光线比较好的时候拍。好的，现在天已经黑了，是时候煮晚餐了。虽然我还没缝完，但是我觉得慢慢来会比较快，会比较好。眼睛有点累，那个灯真的会让眼睛很累。我们的结论是，我们今天会在家看6、7点才下班。哦，我还以为我们要赶场，电影30分钟后就要开始了。我想说，那我不就要赶快弄晚餐去载你什么？然后我就完全忘记了。OK。我还在切片。鸡肉饭已经煮好了说。7点下班哦，6到7点下班。好吗？那我来运动好了。我整个忘记我们的计划是什么，所以我就用了外带盒，还有2颗蛋在旁边等。晚餐是鸡肉饭，Happy， 感觉像10点了耶。哦，我刚刚给他吃蛋白，他好开心哦。是的，我好累哦，明明才6点04分呢，好扯哦。难怪今天没有什么动力做裁缝。还好我早上有握时间把我的裁缝功课做完了。明天是记录主妇日记的最后一天，希望会比较有效率一点。已经拖了2天的东西，希望明天可以把那个就医改造做完，然后特别的安排，一直说要去看电影也没有，然后也没有出去走走，但就是平常主妇的生活就是如此。如果我状况好一点的话，我应该会去接他下班，但是我现在好累哦，天已经完全黑了，他走路回家其实有点危险，晚上应该也不会再做什么了。你小手手也太可爱了吧！早安呢，今天早上去晨跑，已经很久没有晨跑了，因为年初就受伤了嘛，然后就到现在了。但至少我现在有动力再继续开始晨跑了。然后刚 Sam 去上班，他说他会提早回来。我们讲好要一起看电影，到现在就是已经拖了2、3天了，都没去看电影。昨天晚上就医改造那一个录影的进度，希望等一下吃完早餐可以把它一口气赶完。一直很向往一个主妇的 solo 之旅。但就是很害怕，我真的很佩服那些可以自己一个人去旅行的女生，真是太佩服你们了。我觉得我做过最勇敢的一次一个人的大冒险，应该就是飞来美国吧。今天的目标就是把我的就医改造录完，然后我就可以开始剪接这一集跟我的就医改造，再加上之前录的1集，我就可以连续剪3集影片，然后通常就是一个这样子 cycle 在轮。这位家庭主妇的日常
其是周末，我觉得这个周末已经算好很多了。就算没有什么动力，但我还是很努力的去做了一些事情。最怕的就是没有动力，然后没有要做的事情，跟与世隔绝，然后把自己关在山洞里的感觉，我最怕那个。我觉得搬来这里之后，我的生活有比较多改变，我觉得这样比较好。本来之前住在比较内陆，然后20-30分钟的车程，有时候塞车可能就1个小时，我觉得那个就有一种与世隔绝的感觉。所以我真的蛮佩服一个人嫁到美国，跟美国人在一个乡村过生活，我真的很佩服这种，你们真的很强大。今天早上就录到这里而已，真的就只差一个袖子口，然后就可以把下面收尾就结束了。但是我们现在要准备吃午餐出门了，如果现在不赶快吃的话，就赶不上等一下的电影了。不知道什么时候断掉了，大家都要。完全找不到车位，已经绕几圈了？5圈有了吧？已经绕了半小时了吧？要不要就算了，回家了。看着前面的人找到车位，心里什么滋味？前面的车找到车位，心里什么滋味？这是第几台了？回家，回家。阿北不放弃。等到2点钟，我们就已经那个了耶，我们就在这边绕1个小时呀。你想回家了？这太夸张了呀！结果我们跑来逛超市了，这个有吃看，特价。刚回来的路上，刚好有一个买家想要买我在 Facebook Marketplace 上面买的东西，简简单单的2-3分钟就把list 很久的东西卖出去了。卖出去之后呢，我们买的 grocery 就全部被收好了，所以我本来要拍我们买了什么，现在也没了。然后我们速度快到在20分钟内把晚餐煮完了，所以我们也没有拍到我的晚餐怎么煮的过程。刚那个买家也这样讲他就说今天真是让人无言的 crazy 这样。我马上就附和他，然后说我们刚刚要去看电影，找了1个小时的车位，电影20分钟后就要开始，我们后来找不到车位就放弃就回来了。然后他也觉得就很 ridiculous。总之就是这样，我们的晚餐是吃 Trader Joe 买的冷冻炒饭，还有刚刚买的巧达汤，额外加了蛋跟小黄瓜。巧达汤好大一碗。我刚刚一瞬间闻到那个胡椒盐你有闻到胡椒盐吗？我有加胡椒啊！我们都感冒了吧？怎么那么累啊？我们要出发了，希望今天终于可以看到电影。如果没成功的话，可能会继续拍。如果我们成功看到电影，这就是最后一个 clip。跟大家说晚安喽，拜拜！你们要跟大家说拜拜。入境了。拜。导演真的很忙，大家都想跟他聊天，所以我们就这样拍照。嗨，拜拜。